于网中穿行，品人生之百味。你好，我是青兰，您的私人电影导游。今天我们来说一个听名字好像在骂人一样的高能喜剧电影《爸爸的好儿子》。我们的男主是个风流少年，名叫东尼。好名字。这天他抱着试一试的心态聊了一下女老师，结果被老师罚留堂。令他没想到的是，女老师竟然突然开车，一股满满的小电影即视感。从此之后，男主便和女老师过上了没羞没臊的好日子。在一次全校大会上，一阵阵奇怪的声音和对话响彻整个礼堂。当大幕被拉开时，众人看到男主和女老师正在钢琴上激烈运动。女老师羞愧逃走，留下东尼面对众人。这时场下突然爆发山呼海啸般的掌声和欢呼声，好像这一刻他不是一个人在战斗。之后怀了东尼孩子的女老师被判猥亵未成年人罪，入狱30年。他腹中的孩子由东尼的爸爸抚养，直到东尼18岁才能接过抚养权。这让东尼一夜之间爆红，变得家喻户晓，甚至还把自己世纪的著作权卖掉，挣了一大笔钱。毕竟他干的事情可是每个男孩青春期的终极幻想啊。唉，羡慕。时间一晃，很多年过去了，东尼渐渐被人淡忘，变成一个身负巨额债务的邋遢大叔。为了还债，他必须带着自己的儿子去监狱探望女老师，做上一期电视真人秀。而他的儿子早已在18岁就离家出走，现在是个事业有成的怂包青年，即将步入婚姻的殿堂。这天，儿子正在招待未婚妻的一家，东尼直接找上了门，在儿子的眼色下说自己是儿子最好的朋友，并杜撰了一个救了儿子一命的故事。所有人都很喜欢这个人，便留他住在了这里。晚上，他用五姑娘排遣寂寞的时候，想要找点什么刺激助兴，可是找来找去只有2张老奶奶的照片。第二天，满屋子的卫生纸吓坏了老奶奶。而在晚上，老奶奶穿了一身性感火辣的内衣来到东尼房间。之后的事情我不想再叙述了。后来儿子的单身派对只是单纯的足疗，这让东尼觉得受到了欺骗，根本无法接受只捏脚不保健，于是带着众人来到脱衣舞厅，告诉他们什么才叫放纵和疯狂。之后他带着儿子狂嗨了一夜，并想把多年对儿子的亏欠在今天做些弥补。事实上，儿子确实接受了他，并答应陪他一起去看望女老师，也就是儿子的亲生母亲。但是这温情的一幕突然被乱入的采访打破，愤怒之下，他对父亲说道：“我恨你。”愧疚的东尼回来收拾东西准备离开，但是意外听到了儿媳妇正在和情夫打电话。他偷偷跟踪，发现儿媳妇竟然和他弟弟在乱搞。东尼拍下证据准备告诉儿子，儿媳却在这时开出巨额的封口费。儿子从小就有轻微抑郁，一直靠药物缓解。儿媳说：“你想想这件事让你儿子知道了他会怎么样。”东尼想了想，竟然接受了儿媳的支票。故事当然不会就这么结束。事后东尼想了很久，终于无法承受良心的谴责，找到了儿子，揭穿了儿媳的丑行。懦弱的儿子这次终于不怂了，他结束了这段感情，炒了混蛋老板的鱿鱼，说出了自己是东尼儿子的事实，并以此骄傲。未婚妻和弟弟愤怒地扑过来，被父子二人一人一酒瓶放倒。本来东尼已经做好因为欠款而进监狱的准备，可是他当初无意的下注成了最大的黑马，让他获得了一笔巨款。影片至此结束。这是一部全程高能的喜剧片，里面的老梗很有年代感，最适合在心情不好的时候独自观看笑一笑咯。欢迎把你的看法留在下方的评论区，我是青兰，真心求一波关注转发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